今年这个研发组资讯日举办已经是进入第八届了，今年的主题就是资讯科技我的生活。那今天大家出席这个活动呢，可以让大家了解怎么样可以享受资讯生活带来的便利，认识最新的一些相关的产品，而且呢可以让现场每一个人都可以呢成为资讯通。我是今天的主持人，我是丽仪。 那其实今天的节目非常的丰富哦，为大家安排的有免费的讲座，还有呢有展览，以及呢有一些工作坊可以让大家参与。那这个展览的部分呢，就在七楼，会一直呢开放到今天下午4点30分。至于这个工作坊每一堂课呢只需付10块钱，就可以学到很多非常实用的一些跟资讯科技相关的一些技能了。那可以看到，在这边哈，两条走道上面呢都是有这个麦克风，所以稍后呢我们的主讲人呢在演讲完之后，有一个交流的部分，所以大家就可以现场提问，有任何跟资讯科技还有我们今天的演讲主题相关的问题呢，都可以提出来的。